无责于前，杀死人！三魔！我美交出一计，助老夫殊死一搏。我只一刀，最甚互相吞噬。而你这般畜生小魔，正是上家的补品。世间之事，难逃因果二字。你身负之怨，基于杀法，亦须于尘世中化解。此番，我便与你似新生，得你真真正正该有的一生。吸一口祁连峰的仙雾，10年不生病。你们瞧我，这些年壮得像头牛。真的吗？好神奇啊！王平，你要能吸口仙气就好啦。我一会儿就让我爹带我去峰顶找仙雾。4年前老天爷发怒，仙雾早都没了。你们几个呀，不如跟我习武，将来实践走江湖。实践走江湖。好了，今天的武林大会，吃完饭再接着开。走。吸一口祁连峰的仙雾，10年不生病。王家小王，又去和我家那臭小子开武林大会了。周叔叔好。哎呀，俊俏又懂礼数，不愧是手艺人家的孩子。走，带我找你爹打家具去。爹，周叔叔来了。王老弟，我儿要娶媳妇了，家里啊缺了一套布置，要劳烦王老弟了。这是定金。好，3天来取。没问题。这么大的张路都能猎到。爹，药很苦。爹，祁连山上真的有仙人吗？快喝吧，药得趁热喝。爹，什么时候平儿才能不喝药呀？快了。灵媒之药，辅以我之雷元，抽丝剥茧，4年温养，阅历已去了大半。表象虽已畅通无益，可若间断调炼，仍会反复。看来还需漫长的时日才能尽除。他前尘已断，记忆皆空。于他而言，这便是新生。4年了，落月村与我的家乡很相似。若当年我真只做个寻常木匠，如父亲所愿，此生是否便是这般光景？孙前辈，莫叫我前辈。你托我寻的东西，找到了。罗天北域的生仙果，莫说巨兽，便是妖龙吞了，也得昏聩100日。北域17家，凡有此果踪迹，都在这儿了。老夫如今这点微末道行，也只能为你探路至此。余下的你可自己去取。有劳了，多谢。交易而已。待你离世后，我会将你的骨灰带回联盟星域的安岳星，葬在那里天山脚下的村庄。放心，我记着。
你是谁呀？我平儿，见过孙爷爷。哦，孙爷爷好。他唤我爷爷。好漂亮的果子！啊，果子飞了！爷爷，你是会变戏法吗？此物非你孩童可碰。不会得，它能吃吗？它是给山里不睡觉的大野兽吃的。大野兽有多大？比金刚老黄牛还大吗？它们为什么不睡觉？吃了这个果子就会做梦吗？你就任由他这般问下去。难得见你还有手足无措的时候。这孩子确实招人喜欢。他的寿元不过15载了，如今晚年孤苦，无枝可依，也是我的一种因果。爷爷，隔壁上有一间空屋，若你不嫌弃这香叶粗鄙，便留下吧。真的吗？平儿喜欢孙爷爷，孙爷爷留下吧，留下来吧，孙爷爷。没想到我孙台颠沛一世，竟还能有个落脚的地方。啊，太好了，孙爷爷留下了。爷爷，快给我讲讲大野兽的故事。好。小皮猴，怎么不回去陪你爹，反而跑到我老头子这儿来了？才不回去，张婶婶又来了。又是来说媒的，把你愁成这样。孙爷爷，您看看，这3年里，张婶婶整整来了12次，从村头说到村尾，好像我爹是块甜糕，谁都想咬一口吃。哎呦，王家兄弟，你瞧瞧，这真巧，这心意，赵家闺女熬了好几夜呢。人家说了，过门啊就把平儿当亲生的疼。你就算不为自己想，也得为孩子想想不是？总不能一直没娘疼吧？啊！王某暂无此意。哎呦，我的好兄弟哎！你瞅瞅，你带着平儿来咱村都9年了，那时候我还是个没出门的姑娘，那如今我娃都满村跑了，屋里头没个女人，她不像个家呀，是不是啊，王家兄弟？爹，我饿扁了。孩子饿了，这件事就此打住吧。得，算我白忙活。王家兄弟啊，你要是哪天改了主意，可一定记得头一个找我啊！平儿这孩子真是越发脾气见长啊，学学你爹，那脾气在咱村可是数1数2的温和，不然啊，怎么这么多大闺女要上门呢？爹，您莫要乱想，你张婶婶也是热心。二虎他爹娶了新媳妇儿，他天天饿肚子，还总挨骂。先喝药。有平儿陪着您呢，您不会孤独的。等平儿长大，就一直伺候您到老，让您享福。孙爷爷，我今天跑得比昨天快多了，对不对？是。你不打算让这孩子修道吗？以你的修为，他修行之路必是一片坦途，远胜那些修真世家子弟。我为他取名平，只愿他平凡安稳，度此一生。我不会让他修道，其中的残酷与凶险，这一生我都不会让他经受。可这孩子的天资很好我不会让他修道，永远。此事
莫要再提。究竟为何？他似乎在隐瞒什么？你们在说什么呀？平儿，该喝药了。可凡人一世匆匆，如白驹过隙，寿命只有短短几十载呀。孙爷爷，您今日叫我来看什么呀？今日也让你见识一下纵横星海的我宗秘术。孙爷爷，您是仙人？老夫7岁入道，被尊为大长老数百年。今日传你本宗秘传——定脉诀。此乃尸魁。尸魁是什么？便是能替你横扫千军的化身。这大个子有点吓人。修道之人，长生死，逆天命。你的病痛、寿数，皆可改写。你若修道，便不必再受这凡胎病骨之苦，寒暑不侵，百病不生。不行不行，我答应过爹，绝不修道。此事你我不说，无人知晓。平儿不能骗爹，不能让爹爹伤心。和你爹一样，骨子里的犟种。子曰：“诗云。”子曰：“后来，平儿上了学堂，每日依旧按时喝药调理。除了为平儿驱散怨气之外，不再动用神通，反而像卸下了千斤重担。在这平凡烟火里，我的道心竟愈发圆融通透。生死一劫，似在孕育新的蜕变，但前路仿佛让雾霭缭绕，为艰辛以待。孙太那头，倒也从未死心，变着法儿的想让平儿入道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凝阴气于开尘，会湿破于丹田，此乃吃鬼大道。10年春秋，弹指即逝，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。孙爷爷，孙爷爷，再喝一口吧。回首半生，青山人老，想来人生总是失意倍多，如意少。想那来路，我乃石英宗主脉长老之子，千年凝练，人人都道我天命所归，前途坦荡。尊太，你认了这条贱命了？不过100年光景，我变成了罗天行域一切强，人人可托。我
不平，一直在想，究竟是哪一步走错了，落得全盘皆输的下场。最后10几载的光阴，终于明了，我呀，不过是在千万次选择中走向了自己的命运。如今想来，人生一遭，活该是得极高歌，失极休，多愁多恨，亦悠悠。到我现在，什么喜怒哀乐，什么恩怨情仇，不过菩提明镜，一笑置之。放心，当年应你之事，我会做到。生死之间，原是如此的短暂。小爷爷！孙老伯孤零零一个人，总算还有平儿这一孙送终。孙爷爷，我可的字没爹好，您别怪罪。孙前辈，骨灰我已收好，承诺之事必不辜负。安心去吧。19年来，落月村送走一代人，又迎来一代人。当年邻舍失去其散，凡尘一生，不过如此。王家兄弟，已晃近20年了，真快呀！还记得你刚带平儿来时的样子，如今你却要走了。周大哥，这些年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哎，孩子长大，该带他出去走走，看看天地。看来我家二丫没这个福分了。王平，你还回来吗？应是不回了。我恨你，王平！保重啊！王家兄弟，保重！保重！保重！爹，女子为何总这般麻烦？尤其是周若彤，你不喜欢她？也说不上，只是她哭时，我这里有些不舒服。哎，爹，我们接下来去哪儿？先去看山，看山之巍峨，接天连地。就像祁连峰那样吗？不，去
去看比祁连峰更高、更远的山。山林一边，生死轮转，如烟丝浮云，过眼不留。死之种种，我早已深刻。而生之气息，我却体悟甚少。原以为生死轮回便是终极，孙太临终之言，却使我明悟：生死轮转，不过是因果相续，种因得果，因成果己。众生浮沉，皆系于此。而生死一境之上，尚有因果大道。落月村19年，是净手。孙太事过，因果尽明，前路尽清。我带着平儿离开了落月村，走向更广阔的人间山海，让这天地山河涤荡魂灵，绕见本心。我便为你槐树下热一碗粗茶饭。山是登高望远，是苍翠满目花帆。水是淌过悬崖海连天，又落雨到谁身边？越是看透那旅人沧桑的眼，走遍山海，却只谈片刻团圆。风月窗畔，吹动笑闹的从前，所见的尽是其中悲欢。我带你看遍人间，秋去春又还，几场雪落无言，盼你展心安。我在槐树下等你，把半程风雨走完，再回首时饭菜香还没变，满血还。我陪你见过人间，听群山悲欢，细数叶落春暖，汾阳又一年。我在槐树下等你，把半程风雨走完，再回首时饭菜香还没变，满血还。